YF-23 被 F-22 打败，让所有人都为 YF-23 感到可惜，但 X-32 被 F-35 击败却让所有人放下了悬着的心。这并不是因为 X-32 的性能和 F-35 差距太大，而是它的大下巴设计让所有人都认为作为一款制霸天空的战斗机多少显得有些不够严肃了。不管是远看还是近看， X-32 就像无时无刻不在咧着大笑的嘴巴，以至于很多人怀疑它之所以被美军拒绝就是因为这个奇葩的造型设计。那么事实真的如此吗？其实作为性价比之王， X-32 差点干掉 F-35， 那么它的实力究竟如何？今天就让我们了解一下这架时时刻刻都在咧着大嘴笑个不停的战斗机。观看的时候不要忘记点赞和关注哦，谢谢。联合打击战斗机计划。谈及 X-32 还要从联合打击战斗机计划说起。苏联解体后，冷战也成为历史，美国成为地球上实力最为强大的国家，再也没有哪个国家能够在军事上对美国产生致命威胁。于是美国国会在苏联解体后紧接着就通过了缩减军费的方法，力图把钱用在更多的基础建设上。那么对于美军来说，这并不是一件好事。过去那个为了美国军事力量一向出手阔绰的美国国会成为了历史，这下美军的钱包顿时变得紧了，不但取消了许多正在研发的计划，以及对以后即将展开的计划也慢慢的抠抠搜搜，能整合的计划就整合，不但要整合还要吸引盟友加入投资，最典型的计划就是联合打击战斗机计划。1993年，美国空军想要打造一款低成本轻型战斗机，这款战斗机要成本低廉，便于维护，同时用途还要广泛，能和即将列装的 F-22 形成高低搭配，取代当时美国空军现役所有轻型战斗机和攻击机，完善空军战斗机的作战序列。与此同时，美国海军也在向美国国会申请打造一款战斗攻击机，接连受到两大军种的申请，本着勤俭持家过日子，力图把钱花在刀刃上的美国国会一合计，既然空军和海军都想要新战斗机，那么将两家的需求整合在一起，打造同一款战斗机不就行了？相当于花了一分钱，办了两件事儿，怎么想都很划算呀。于是国会牵头促进了空军和海军的合作，联合先进打击技术计划成立。不过计划成立没多久，海军陆战队也提交了一份申请。在美国四大军种中，海军陆战队的地位被外界调侃成最低的存在，国会对他一向不太重视。海军陆战队担心自己的提案得不到国会的认可，于是拉拢了盟友英国加入。他打算和英国联合开发一款具备垂直起降的战斗机，用来取代钥匙战斗机。担心英国分量不够，甚至找好了游说对象。谁知道海军陆战队刚提交申请，国会就直接爽快地通过了，这让海军陆战队大跌眼镜。倒不是国会突然变大方了，而是他发现为空军海军制定的计划再加一个海军陆战队没有什么损失，反而好处不少。且不说英国也加入了进来，分摊了资金，最主要的是一分钱办了三件事，何乐而不为呢？于是整合了空军、海军、海军陆战队以及英国申请的计划出炉了，这就是著名的联合打击战斗机计划 GSF。该计划目标很明确，打造一款战斗机符合全军种需求的战斗机，用来取代 A-10、F-A-18、AV-8B 钥匙、F-16 和 F-117 等战斗机。如今看来，这个计划十分的疯狂，疯狂到有些不切实际。但是美国就是这样，凭借强大的科研实力，不但制定了这个疯狂的计划，而且完成了。咧着大嘴笑个不停的 X-32 就是这个计划的产物。 X-32 差点干掉 F-35。GSF 计划确定后，美军就面向国内众多军火公司开始招标。消息一出，众多公司纷纷响应，但是看到美军的要求，许多公司笑不出来了。因为要满足各大军种以及盟友的需求，该计划对新式战斗机的要求非常高，高到严苛的地步。这款战斗机不但具备常规起降能力，同时还要做到垂直起降、短距离起降，以及能够在航母甲板上起降。类似其他动力参数等方面的要求就不说了，光起降严苛条件一出，就让半数的军火公司往门槛而兴叹。最终只有洛克希德马丁公司和波音的方案勉强过关，拿到了竞标书。1996年，洛马公司和波音公司分别和美军签署 GSF 计划的概念展示阶段的合同，两家公司按照合同要求分别生产两架概念展示机，为此两家公司分别获得$7.5亿资金。另外，美军特别要求两家公司为 GSF 需要花费的资金必须且只能从$7.5亿中出，
美军限制资金的原因，除了要控制成本外，最主要的是担心两家公司为了拿下 GSF 订单，不惜赌上自家公司资产，进而导致公司引发资金破产的危机。要知道 GSF 一旦成功，将获得到美国空军、海军和海军陆战队以及盟友的诸多订单，订单之多足以让任何一家公司在往后的岁月里什么都不做也能躺平。美国限制订单相当于给两家公司上了一个紧箍咒，免得脑门一热为了订单赌上全部身家。最终 GSF 的竞争结果大家都知道了，洛马公司凭借 X35 方案赢得胜利， X35 也成为大名鼎鼎的 F35 战斗机。波音公司的 X32 方案自然成了输家，但很多人提到波音失败的原因，脑海最先浮现的就是 X32 浮夸的设计。这份设计让美军认为这款战斗机因为大嘴裂开无法给敌人造成威慑，反而显得有些滑稽，所以波音公司失败了。事实上这个大嘴设计只是落败的原因之一，而且还不是主要原因。其实呢，波音公司败给洛马并不可惜，在竞争 GSF 计划之前，洛马就拿下了 F22 项目。就当时的情况来说， F22 已经是战斗机的天花板了，不管是外观设计还是内部参数亦或者作战能力， F22 的表现都堪称完美，说洛马公司已经站在战斗机设计天花板的位置丝毫不夸张。对洛马公司来说，只需要针对 GSF 需求在 F22 的基础上进行调整就行了。虽然波音公司的实力也不差，但想要超越洛马打造出一款能够打败 F22 的战斗机几乎是不可能做到的事情，即便是洛马自己也没有底气能够打败自己呀。但是呢， GSF 恐怖的订单量又充满了诱惑力，波音不想轻易放弃。面对实力强大的洛马，波音最终想到了一个另辟蹊径的思路，这个思路就是既然无法在性能上打败洛马，那么就在成本上想办法打败它。如果波音能够生产出一款性能相差无几但是成本更加低廉且维护便捷的战斗机，那么它还是有希望获胜的。不得不说呀，波音的想法有一定的道理，如果成功或许能打下订单。不过今日来看，正是这个想法让波音败给了洛马公司。 X32 的真实实力，既然要让战斗机追求性价比，那么每一分钱都要花在刀刃上。于是波音工程师团队在设计 X32 的时候，首先采用了一体式三角翼设计，材料使用碳纤维复合材料，这样一来不但制造简单而且成本低，为了满足航母使用，机翼翼展更是缩小到了 9.15 米，折叠后和 FA18 差不多大。另一方面， X32 使用推力矢量喷管，这样做的好处不但满足了海军陆战队短距离垂直起降的需求，还因为钥匙战斗机已经使用过了，算是站在了前辈的肩膀上，不用投入海量资金进行研发，从而进一步缩减了成本。但是有得必有失啊，这样的设计虽然满足了美军需求，节省了成本，打造了性价比的人设，但也为 X32 大嘴巴埋下了隐患。使用推力矢量让垂直起降变得简单，但是呢，在起降的过程中需要一个巨大的进气口，钥匙战斗机选择把进气口放置在2翼，这样仅保证了垂直起降的能力，也没让进气口影响到它的研制。而 X32 因为一体式三角翼设计，只能把进气口放在鼻子下方，所以就有了整体咧个嘴大笑的设计。同时进气口的存在暴露了发动机叶片，不但影响了它的隐身效果，而且在进行空中加油的时候会出现输油管有可能撞断机头，进而碎片进入发动机，导致战斗机爆炸的风险。另外，为了让 X32 在悬停时不至于因为重心偏后影响稳定，发动机的位置也往前挪动了不少，导致它的进气口长度太短，如果超音速飞行的话对发动机损害较大。不过这样设计有个好处，就是发动机提前，进气口二合为一，让武器舱的空间变大了。这样一来， X32 的武器舱可以携带6枚中程空对空导弹。这么一来，波音拿出 X32 之后，摆在美军面前的是火力强大、能够携带更多弹药、同时制造好维护的成本非常低、极具性价比的战斗机。不得不说呀，波音的思路差点让他赢得美军的青睐，毕竟性价比的诱惑即便是美国也难以抵挡，尤其是国会不断削减预算的情况下。但是最终经过试飞测试后，美军还是选择了洛马公司的 X35， 也就有了后来的 F35。
X32 败给 X35 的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性价比，导致波音在设计 X32 为了追求节省成本进行了近乎妥协的设计，导致它在后续的首飞测试中表现大打折扣，完全败给了表现出色的 X35。 最明显的一点，在距离首飞测试还有8个月的时候，海军要求两家公司改进测试机，增加战斗机的机动性以及有效载荷。罗马公司根据要求直接对 X35 进行了针对性的修改和升级，但对波音的 X32 却是个近乎灾难般的打击。前文说了，为了追求性价比， X32 采用一体化三角翼设计，此款设计虽然制造维护成本低，但是想要增加机动性和有效载荷，必然要对机身进行改装，而一体化的设计导致改装是个巨大的工程，近乎将测试机整体拆装，这个过程需要耗费太长的时间，一旦进行必然影响8个月后的试飞测试。虽然最终海军同意试飞结束后波音再对 X32 进行改装，但试飞过程中 X32 的表现并没有因此变得很好，驾驶 X32 的飞行员起飞没多久发现液压轻微泄漏，导致试飞时间缩短了近乎一半，只有20分钟。虽然完成了80%的测试任务，但 X35 却没有出现任何问题，反而成绩堪称完美。而且此前 X35 还完成了根据海军需求的改装，这一点让其加分不少。类似的问题在后续几轮测试中暴露了不少，虽然波音都进行了整改，但表现差强人意。比如 X32 在空中加油时无法吸稳加油管，甚至加油管有可能出现在加油过程中撞断机头，吸进发动机，导致机毁人亡的惨剧。另外，垂直起降过程中 X32 稳定性太差，发动机会吸引排除的热气，令 X32 突然失去升力。种种来说， X35 除了贵一点堪称完美，而随着英国等合伙国的加入，贵的缺点也就可有可无了。反观 X32 令人叹息的地方太多，所以它的失败也就很好理解了。对此你怎么看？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谢谢。